我求你砸我！是。配上 BGM。我愿为你放下全部，此生让我来赌。红色彼岸花，花瓣遍地撒。谁会？我慢动作了，我装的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啊，是。没有撤退可言。我愿为你放下全部，此生让我来赌。红色彼岸花，花瓣遍地撒。输的遗憾，伤故人自难忘。干什么？瞪着眼睛看着我。你不要喜欢我啊！虽然我平易近人，天生丽质，但是山鸡哪能配凤凰呢？你爱着谁？心徒留几道伤。我说宝贝完了，宝贝在吃，然后宝贝们就上来，好不好？海边嘛，宝宝过，快点吧，你们都过来哈。我说宝贝晚安，宝贝早点睡，我还要去下一场派对。哎，杜斯，你有没有听那个？就凡尔赛文学，就是你想炫耀什么东西，然后你就把他说的，就是你很不喜欢那个东西的那种。高低给我们整两句。我没有什么可炫耀的。我喜欢这样，太好看了。你知道有一个词语叫做吹弹可破，就是你的皮肤。Yes, Mola. Yes, Mola.还不关呢，关了，这玩意儿就得关。我做你的彩虹，如果说月亮是颗夜空的天空，那么我做你的眼睛。锤子，你吓我一跳。OK。哎呀，好吓人哦，都害怕打到过呢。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转一圈，转到背后。啊，你的角度来，你看到我这样子。那么我。
做你的彩虹。太宠了。如果说月亮是颗夜空的瞳孔，那么我做你的烟火。我自己看，我想环游整片星空，找到你的心。对，你看点镜头一点，你自己管那么多，你管那么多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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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个美美，老板娘，那不是给你鞠躬吗？对，这样子。盛世美颜，好感动啊，怎么办？对对对，特别感动。表情稍微控制一下，就你就不要幻术，就是吃人了，你明白吗？而且你还要控制一下点，是吧？有点你可以用手指一下我的镜头吗？然后再弹一下你的碎发。自上让我来读红色彼岸花花盘片。